大家好，我是孟翔宇。大家好，我是陈佩吾。大家好，我是曾律松。我们三个是琵琶第音乐学院的学生。今年暑假我们回到台湾放假的同时啊，我们筹备了一场音乐会，然后名称叫做意犹未尽，将在7月21号于彰化演艺厅举行，然后在这边诚挚的欢迎大家来共享盛举。那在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次音乐会的概念，就是说我们一群在他乡求学的台湾子弟，然后在这个土地饱受疫情之困的时刻，我们透过音乐带领大家走访世界各地，然后希望在当天可以见到大家。那我现在邀请我们的团员们跟大家说说话。大家好，我叫吴怡珍，我现在在 Peabody Conservatory 读书，然后很高兴这次可以参加意犹未尽的演出。我这次会拉 The Vorjak 的 American Quartet， 希望7月21号当天可以看到很多朋友。大家好，我叫朱子怡，我现在在美国的 Indiana University 念书，很高兴可以参与这次7月21意犹未尽的室内乐音乐会，我会演奏柴可夫斯基的佛罗伦斯回忆。那欢迎大家来听。大家好，我是景强安，目前在 Peabody Institute of Johns Hopkins University 念小提琴演奏。然后在这一次意犹未尽音乐会，我将会参与维瓦第四小提琴协奏曲的演出，是担任小四的部分。然后诚挚的邀请大家来听哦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可璇，很高兴可以参与这次意犹未尽的演出。大家会在柴可夫斯基的《佛罗伦斯的回忆》看到我。嗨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廖成祥。那很期待能在7月21号与大家见面，然后我会参与所有的演出，除了德弗扎克。那祝演出顺利，谢谢。那在这边再次诚挚的邀请各位，在7月21号晚上7点于彰化演艺厅参加我们的意犹未尽室内乐音乐会，希望当天可以看到各位，欢迎大家，欢迎大家，拜拜。